这里叫富春桃源，它是富春江的一条支流。这里四季如画，山环水抱，还有一只白鹭在小岛上休息呢。静静立在湖中的小岛，有一种神秘又恬静的气息。那么，就让我用画笔把眼前的景致都记录下来吧。生活不只有手中的画板，还有心中的世外桃源。